各位观众朋友您好，很高兴又在大法古节目里面跟您见面了。我们今天呢要来谈谈谁是外道。佛教所说的外道呢，是指佛教以外的宗教。外道尽管是外道，只要不破坏善良的风俗以及人间的道德，他们也能够安慰空虚的人心，这是不争的事实。但是呢，近年来由于有一些外道传播得非常的快，非常的广，也有不少外道呢进入了佛教，甚至佛教徒中也有人兼修外道法，因此呢造成了一般人对佛教的误解跟观念的混淆。我们现在就恭请圣严法师为我们分析什么是外道，我们又应该如何来分辨外道。外道这个名词很容易让西方人把它跟异教徒啊这个名词联合起来想象或解释。所以我们在西方传弘法的时候啊，我们是用得很小心。我们用外道呢，他们就翻译的时候就翻译成异教。这个异教跟外道是两不一样的。这西方的异教啊是非常可怕的，就是魔鬼，就是异端，就是邪恶的邪教的意思。而佛教里边讲的外道啊这个名词并不是那么可恶的，所以呢听到这个外道两个字啊不要太担心，也不要呢太排斥。说外道的意思是什么？是佛教对于这个修行的观念、修行的方法的一种区别。佛教自己称为内学，而所有一些其他的学问和宗教都叫做外学。外学叫做外道，道的意思是什么？道的是道路、方法、观念的意思。它是以外在的力量来帮助自己向外追求任何精神的物质的帮助，都叫做外道。依赖外在的人事和物作为自己的靠山，作为自己的安全的保障，这个都叫做什么？都叫做外道。而佛法呢是叫做内学，要向内，向自己内在的智慧来开发，开发自己的智慧，发现自己的智慧，那就是叫做开悟，那叫做明心见性，那叫做见性成佛。成佛是成自己内在的佛，自己的心中本身就有佛的本性在。任何人都有成佛的可能性，在哪里？佛在是内心，说佛在心中坐，是自己就是可以成佛的人。所以求成佛不是向外边求，外边这是佛法帮助我们呢，告诉我们要开发内在的佛的智慧和慈悲的功能，这个叫做内学。那外道呢就是求神的帮助，求精神的就是求最大的，就是上帝，这最高的神，或者是呢一般的民间信仰啊，求妈祖、关公、王爷、万应公、托底公，这一些呢都是外在的神，希望他们呢经过我们的拜了以后、求了以后，他们给我们力量、给我们帮助，这叫做外道。以这个基础、以这个观点来讲，佛教里头有没有外道？有啊。我们一般的基础的佛教徒，他一定要求长寿、求平安、求顺利、求智慧、求法财、求婚姻，都向谁求呢？向观音妈来求啊！看到观音菩萨不叫观音菩萨，叫观音妈了。我们法鼓山的观音菩萨
在金山乡的老百姓呢、啊，多称说那个是观音妈庙，那就是叫我们是观音妈的地方哈、哦。那他们也在那边求，像这种就是民间信仰的层次啊。佛教里也有啊，佛教也讲有求必应啊，佛教也讲啊，这个有感有应啊，这个感应道交啊，这个都是啊，所以这个同一个层次的啊，我们不反对。基础的层次，一开始所以无求，这个他怎么会来呢？来做什么、啊？人本身就是有求的，向谁求？求帮忙嘛。有的人现在常常有人来找我，师父你帮我一个忙好不好？到我农禅寺来，都是来求我帮他的忙。如果不想求我帮他的忙，他何必来？所以有求是正常的。这个算是一种什么心态？什么什么层次？是外道哦，所以叫做护佛法的外道吗？不是，这个呢，是从外道的层次啊而进入佛门的初级。这个还不算是外道的，但是有外道的倾向。可是呢，他那个，他有一级一级啊，可以升级到成为真正的、正信的、正确的佛教的佛教徒的层次来。我们另外再讲，释迦牟尼佛在世间的时候啊，他对外道不批评的，不破坏的，他还赞叹，他说：“你们原来信外道的，你们那些外道，你还是可以信，你还可以供养他，你还是可以护持他。”不过我给你的观念呢，你可以把原来的那种执着心呢，可以放下来，从向外求的变成向内求的，这是更好了。刚才问题里就是说，我们佛教徒之中也有人在修外道法的，有没有问题？这个可能有问题，也可能没有问题。所以可能有问题就是说，他用了外道的方法，也用到外道的观念，他根本就是个外道，而名称呢是叫做佛教，穿了和尚的衣服，做了我们佛教的庙一样，跟我们完全一样，但是呢他的观念是外道的，方法也是外道的，这是一个形象，是个佛教的，这是就是外道。但是呢也有好的，好的意思是什么呢？哎，人家好的东西我们用啊，但观念不改变，就是同样一把刀，屠夫用它杀人杀猪，我们用这个医生用它做什么？医生用它救人治病，割瘤，这是很好的。所以我们工具我们还是要用，所以外道的东西我们现在也是在学习的，有好多东西我们在向外道学，这个外道的东西到了我们佛教以后，用佛教的观念引导它，用佛教的理念呢和原则呢运用它，它就是变成了佛法，所以它不是佛法的外道。